好，就是说，像以班长来说的话，你是做健身的嘛？那你想模仿或是你想竞争的对手，你可以找出3个，对，那你就去针对他们，不是找比你烂的哦，是找比你好，然后做的比你不错，你想模仿的对象的，这样懂吗？找出3个，那比如说像你是做那个柚子的，那有没有柚子是你的竞争对手？然后你找出3个，这样懂吗？所以等一下你们每一个人都找出2至3个，然后你们可以贴在你们的社团里面。那我会抽选，然后起来做一下发表，这样了解吗？像我就会去锁定几个，我要做网站的时候，我就去锁定几个我想模仿的对象。那我就去参考说他的网站做的架构是怎么样，那里面有什么内容，然后里面的功能有什么，我就想去模仿，想去学习，这样了解吗？这个是一个你们必须要做网站之前，或者说你要规划之前，你必须要先去参考你的竞争对手是谁，然后你再去想一下说你要怎么做，这样了解吗？那网站竞品分析呢？什么叫竞争者？竞争者分析有分为网站资源分析、网站定位分析、商业模式分析以及网站管道分析和网站流量分析。那网站资源分析呢，就是第一个它的网站连结是什么？比如说有的用中文，那有的是用它品牌的关键字，这样懂吗？那有的是没有做网站，它是从媒体来切入，比如说它是做部落格，或是做 YouTube，或者说它是经营社群，这些都是它的，都是要去分析。那有些网站它就不适合做 YouTube， 有些网站它就不适合做，就没有做社群，它就只是做一个网站。那你就去分析说它的产业，这样了解吗？那网站定位分析呢，就是说，它的目标族群是，也就是说你自己的目标族群是什么？比如说你的目标族群是，像健身来讲的话，目标族群就是一些上班族，或者说他想健身的这些人，或者他想变成像班长这种肌肉男这种人，那你就是把你目标族群找出来。那产品功能是什么？就是说你的服务里面有哪几项产品，你可以把它分出来。比如说，变成肌肉男的是一种产品，那你想要运动瘦身的也是另一种产品，那你想要纯粹运动的也是一种产品，你就把你的产品列出来。那产品价格呢，你就把你的产品价格跟你的产品分类都把它整理出来，放在你的网络上面。那像班长那一种行业有很多就是利用 Piece， 就是用那种价格表，网站放价格表。比如说你想要瘦身的话，你的价格是多少？你想要纯运动的话，你的价格是多少？它是放在价格表底下就会有你的选项。那商业模式，我是觉得，等一下我再讲。我们先讲网站流量和网站管道分析。网站流量分析呢，有3种，一个是 GA， 一个 Alexa， 一个是 Similarweb。那这3种都是在分析网站的流量。那我会建议你选一样来学，就是GA。如果说你有兴趣，你可以去外面上 GA 这样的课程，因为 GA 我也在学，也真的很难。因为这个你要懂，不是只有懂操作，它还要懂观念、逻辑、数字和分析，这些你都要会。那管道分析呢，是说你要知道你的网站是从哪里来找你，这个可以从 GA 和 Google Search Console 以及你的内部网站连接，知道说。看你的社群流量，知道说你的网站到底是从哪里来找你的。那另外商业模式会比较重要。你的商业模式如果错了，你这些全部都是错的，就是只有在做工，懂我意思？
我现在一直也在学商业模式，就是你商业模式没有抓出来，你网站定位、网站资源、网站流量、网站管道，这些都是在做工。我再讲一次，你商业模式没有抓出来，你这些东西你全部都是在做工。也就是说，你只是在练习，然后只是在做爽的而已。你只会得到你自己想要的东西，你没办法得到别人想要的东西。所以你的商业模式一定要把它抓出来。有机会你们可以去上一些商业模式的课，或者说你们这边已经可能是老板的人，你们可能知道你们自己的商业模式，然后来这边学一学，你会把它套上去这样子。那什么叫做挑选关键字、运用关键字加强关键字的相关数据清单收集、减少关键字清单？这个我在后面我也有一个关键字会讲。也就是说，什么叫做关键字呢？就是说，当我们去搜寻健身，那健身出来的时候，比如说做个案例。健身，你只要这个叫做网站那个我的店家，你如果说你的网站有在我的店家里面 ，Google 我的店家里面，它会依照你的定位，把你在附近有热门度的店家找出来，那这个叫做广告。也就是说，你点一次，像这个就做的不是很好，因为进来的话，我就不会想留资料了，因为我根本就不知道你要传达的是什么给我，所以这个就是点一次可能是20-30块，或是100-200块都有，依照你的竞品关键字的竞品。收费的。如果我想打这个，就是如果他说的对象，可是这一点他要去花钱。没有，他 Google 会判断同一个 IP， 如果说你是同一个 IP， 对，他不可能会这样，那这样没人可以讲完这个了。对，他会去判断说你是不是重复点击，那是不是来自不同 IP？ 你可以去 call 10个好朋友来帮他做点击。可是如果说你在同一时间去做点击，他也会可能判断说这是恶意点击也有可能。对。但是这个很烧钱，就是你投了3万块下去，你可能点了你的要看你的关键字的成本多少，比如说100块，那你3万块100乘以30，对，那340就点完了，那你就还再继续投钱下去，不然它是浮不出来的。但是关键字不是说你做了之后它就会浮在第一页，但是看你的品质分数来决定。你品质分数越高，你就有可能在第一页被找到；你品质分数越低，那不好意思，你就只能提高价格让他找到。对。好，那我们先来看这个是关键字。关键字还有分，第一个这是它的抬头，就是它的标题。你在下关键字的时候，它会要求你说下一个标题，你的主题要给人家看的主题。那底下还有一个叫做内容，就是说你下关键字的时候，第一个你要下标题、内容和这个叫做额外资讯。就是说你有下这个额外资讯的话，你的品质分数会比较高。对，但是你这些额外资讯也是要另外设定。那我们接下来看底下，在 Google 搜寻一页里面会有10个。那最好你是全部占满这10个，当然不可能，你只要占满其中5个，你就了不起了，你就可以下次就可以来这边上课了，这样了解吗？我就下去听课，这样好吧？好，那这些呢，就是不是叫做关键字，这个叫做网站搜寻引擎优化，叫 SEO。不是叫做网站优化。网站优化包括 SEO、SEM、SPI、SERPO。
SEO 就是当你打上健身的时候，你会在前面被找到，这个叫 SEO。那什么叫做 SEM？ 就是说，当你打上关键字的时候，你有像 PC Home， 你有像 YouTube， 你有像皮克邦这种在上面，这个叫做 SEM。所以你要做 SEO， 也要做 SEM。什么意思？你要有你搜寻出来，要有你的官网，也要你的 PC 用或是你的比特版推荐都在上面被找到，那这样子你就生意接不完了。通常会找第2页、第3页、前3页机会会比较大。成交来讲的话，第1页成交会比较大，第2页、第3页就很难说了。所以你有本事就是做到第1页，就保证你会有订单。因为大家都只看第1页这些，那也有看第2页或第3页也有，但是超过第3页，不好意思，你就没什么机会了，就真的没什么，剩下一点点而已，其他就没什么机会。比如说你像打算加以网络行销。前面都是广告，前2个都是我，这样了解吗？我现在要做就是占版面，我只要让它打上嘉义网络行销，前面至少会有3、4个，全部都是我的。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这样子。那我目前已经占到2个版面，只要打嘉义网络行销，就前面这2个都是我。他不喜欢我这个，那没关系，你可以看我第2个。那第2个他不喜欢，没关系，我有第3个。反正我就是用我的网站去占你的版面，搜寻出来全部都是我，这样了解啊？那你会说，嘉义网络行销好像比较特殊，那没关系，你可以打上网络行销。我会在第1页，这样了解吗？我本来是在第4页、第5页那边，但是现在已经爬到第1页，所以只要打哦，你知道我客户做这个，在第1页1年多少钱吗？10个字而已哦，在前3页哦，1年花9万块，那你在第1页1年要花12万块，这样了解吗？对啊，1个月1万。那我不想让人家赚了，我就自己来赚。在第1页，怎么了？就交钱就可以了。没有，这个其实是我会关键字会跟你们讲到一个重点，但是这个我经营很久，对，才有办法跑到前面这样子。但是就是要勤去研究这个东西啊，对啊。好，那这个就是关键字，我们回来健身这个，好，这个就是关键字的部分。那这个图片也可以做关键字，这样了解吗？图片你也可以做关键字，包括刚才我们是不是有做？是没有电脑？做 OK， 做影片也有做关键字，这样了解吗？哦，那比如说什么呢？我输入美妆。美容工具推荐吧。这是美妆推荐。好，看一下。你看有没有？有的是部落格。那我输入美容工具推荐哦，你看哦，美容工具推荐，美容推荐。皮克邦有看到吗？所以你真的，如果说你不想花钱去做 SEO 的话，你去经营皮克邦，因为皮克邦它的，我是认为它 SEO 的权重还蛮大的，所以你看，你只要搜寻这个什么美容什么推荐的，或是什么推荐的，
都是皮克邦，你没有看到一个人的一个网站。对啊，所以你要不要去经营皮克邦？要，所以你们皮克邦的话，它不用钱啊，这样了解吗？所以你们回去就是注册一个皮克邦，或我们下午就来玩皮克邦，这样好不好？然后我教你们注册，然后你们自己去写文章，这样去玩，这样了解吗？好，因为其实做网络行销就是你要去懂得吸引别人来看你的文章。好 ，OK， 那这个叫做关键字啦，哈。那关键字呢，它什么叫做延伸关键字？就是叫做长尾关键字。哦，关键字它有分关键字，你的主要关键字和长尾关键字。第一个你要去分别说你的主关键字是什么。以及你的长尾不用握的。你必须要知道你的主关键字是什么。好像班长，你的主要的关键字是什么？那还有嘞，核心运动，这个叫塑身。对，核心运动应该不是主关键字吧？因为不会有人去摄取核心运动。塑身，长肌肉 ，OK， 或是苗条，好 ，OK。那我们以健身来讲的话，你看我们打上健身，这个是你的主关键字，对不对？那你的长尾关键字是什么？就是这里，健身教学、健身方法、健身教练、健身操、健身器材、健身工厂、健身中心、加州健身中心、哑铃健身方法、世界健身，这些就是你的长尾关键字。那你也可以把你长尾关键字里面抓出一个，当你是主关键字。好，比如说健身教学，那我打成健身教学。那健身教学底下呢，又有分健身教学胸肌、健身教学腹肌、哑铃健身教学、健身腹肌、健身饮食、健身教学下载、健身哑铃教学、潘洛迪健身教学、健身教学影片，这些就是你这个主关键字的长尾关键字。好，那你就是想办法说，让人家不管打什么，就可以找得到你。对，比如说他打健身腹肌，能不能找到你的文章？可以 ，OK。打健身教学影片，可不可以找到影片？可以。打健身教学下载，能不能到你网站去下载？可以。那这就是关键字和主关键字的运用。那你怎么把它运用到你的商业模式上面？这个就是你要靠你怎么去运用这样子。这样了解吗？好，所以第一个回到我们前面这里，第一个你先去找出3个你们的竞争对手是谁，你们每个行业的竞争对手是谁。第二个，你们去找出你的主关键字
找出10个主关键字，再从10个关键字里面去延伸出来你的长尾关键字是什么？好，比如说这边打上健身，健身，那我的主关键长尾关键是什么？健身教学，这样懂吗？你要去把它整理出来，那这样子你们在做网站或者做写文章的时候就很清楚了，这样了解。你像你的柚子也是一样，比如说柚子，你的主关键字是什么？柚子，那还有什么？你要去想，对，还有很多，那你就去想，这样了解吗？好，所以我现在给你们点时间，你们自己去把它研究出来，写出来，好不好？好，比如说我打上健身好了。好，那健身其实有很多网站哈，那我看一下这个台南的哈，好。好，那这是台南他们的健身网站哈。好，那其实在这个网站呢，不是说不好，而是说你看一下，它有没有符合 RWD？ 没有，所以这个就是它在搜寻引擎上面来讲的话，就是会被降级，因为它并没有符合 RWD 这个部分，没有符合手机版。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有没有哪些的一些问题哈？好，那你们看一下他们还有没有哪些问题？我觉得，好，那我会建议你们呐，如果说你比较专业的话，真的网站里面不要做这种 Google 的文件，是真的 low， 懂我意思吗？如果说以专业度的话啦，你自己不会做网站可以这样做，但如果说你自己会做网站来讲的话，不要在我联络我们里面放这个，就建议不要，因为会让人家感觉说你不会做网站，懂我意思吗？联络资讯啊，像我这样子啊，就是这就是我的网站。就这样子啊，联络我们啊，这样懂吗？好，我会放这个联络我们，来只要打一打之后传出，那我就收得到了。这个也是表单啊，但是这是直接砍在你网站里面的，就跟这个有差吧？这一看就是说好像 Google 砍在里面，这是直接放在里面这样子。就会有差，好，那你怎么看它这个网站的关键字是还有哪些呢？第一个，你可以按右键，这边有一个叫做检视原始码，你可以点一下。那它这边呢，你可以看说它的 keyword。像它这个 keyword 对 keyword 有没有？那其实它 keyword 就都没有设定 keyword， 这了解吗？好，所以这个它就可能就没有。那另外就是你可以看一下它的描述里面你可以拿起来用描述的这个部分。你可以在你的关键字里面内容打，比如说我看一下它的课程介绍，虽然它课程介绍就只是用图片来做表达吧。其实我不晓得为什么它这个网站在第一页找不到。
或许他有投广告之类的，有做也不是。没有，是说你们可以去研究一下，说人家到底是有做哪些啦，像这个 banner 就觉得做得不错了。banner， 对，那它还有影片啊，就是说你看像班长的你也可以做影片啊，对不对？这个你也可以做模仿人家、啊，有看到吗？好，那你看它还有做一些社群连结、社群讯号，这个我们等一下讲到社群讯号的部分。因为在 SEO 里面，社群讯号也会影响到你的 SEO 的部分，这样了解吗？好，那还有 Google Plus， 那还有 IG， 所以这个都是班长你可以去模仿的，这样了解？好，那另外你可以看它的内容。其实我觉得它内容里面也可以增加社群讯号。什么叫做社群讯号呢？就是当我打上，比如说我的网站，比如说进来我的网站里面有教学进来了，那你点进来，你底下就会有一个叫做 FB 的留言和分享，这样了解吗？但是它这个网站里面就也没有，这样懂我意思？所以这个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做到第一页啊，感觉很早就在做了，也有可能啊。你说这个吗？没有，这是要写程式卡在里面的。对，你要写 HTML 卡在里面。你要问那个老师，因为军文我不熟。对，但是你要这个的话，你还要会这个。你应该要看这个。这个就是 FB 的 Facebook 的 API， 那你就是要在这边，比如说你想要放入这个像这个连结的话，留言有没有？倘若留言外挂，那你就是把你的网址 FB 的网址放上去，那你可以它就产生一段取得代码，那这个就是放在你们的Dreamweaver什么哪里？那这个就放在你Dreamweaver的哪里这样子，那你就会像这样出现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了。不用，但是你请人开发要钱，你请人家帮要钱，除非你会，这样了解吗？但是放这个通常好像收个2-3千块吧，看。那就是把这一段程式嘛，那你要复制到哪里啊？对，复制贴上啊。你要复制到哪里？那你可以问老师，就是说你怎么在你的网页里面放入这个 那个 Facebook 的 API？ 那这样人家就可以直接在里面去做留言，这样了解吗？那你的留言越多，跟你的社群讯号可以整合在一起的话，你的流量有起来，和你的社群讯号都有，那你的排名就会提升。不然你只做网站放在那里，你没有留言，那怎么办？至少人家可以留言吧？这样了解意思吗？点进去 FB， 做一个超连结这样子，这没有用啊。对啊，你要就是在你的网站里面要有社群的讯号，跟你 FB 里面做连接。那像这个也是啊，这个也是 FB 的 API， 这个我会跟你们讲怎么做。这就是这个，就是本质专业外挂，这很简单。这个真的很简单。这个会教你怎么做。
所以做网站其实要懂很多东西啊，这个有蛮多东西的。好，那关键字的部分呢，后面有机会再跟你们讲一下。像这个看一下。就是说你最好是你们的内容描述里面就是要你们关键字啊，比如说像健身俱乐部或是健身，那你的抬头嘞也是要，像这个抬头的话，看一下健身秘籍，你看这个就不对了，你看这个它标题都是什么？健身俱乐部课程嘞，也是什么？健身俱乐部，这个嘞？它应该要分开，像我这样子就是，比如说我点这个，我的标题就是这个，那我点网络行销活动，就是这个，网络行销课程，就是这个，网络行销教学，就是这个。所以你看我只要在这边打上，好，你看一下因为我刚才我这个网站做还不到1个月，前面都没有，前面应该在前3，有了在第几页？第2，可是这是网络行销部落，不是网络行销教学啊。但是我的文章里面有没有网络行销教学？有。好，第3页再看看，没有。应该是已经跑了。对啊，那像这个也是我的，那里面是不是有网络行销教学？有。你这样知道我在讲什么吗？知道吧？所以你这边的抬头你刚才那页嘞？不见了，所以这个你的标头，这叫抬头啦。你的这页要什么？这页就是要什么啦？这样你才能从 GA 里面，什么叫 GA？ 不是。就是在 GA 里面，比如说我们家有网络行销部落里面，我看一下进来，那里面会有一个叫做客户开发，叫做所有叫行为的，里面有一个叫做网站内容，所有网页，那你就可以知道说你的网页标题哪一页看的是最多，这样了解吗？你就可以知道说去分析你这页里面哪一页看的最多。那像我这里来讲的话，都是看文章比较多，有看到吗？都是看文章，那有看关于老师的也有，所以这个是去判断说你的网站里面有哪个页面看的比较多。那如果说你的网站全部都是这个标题，你要怎么去分析？到底是这一页看比较多，还是这一页看比较多，还是这一页看比较多？能懂吗？或是这一页看比较多，到底是哪一页看比较多？你不知道。那影响到排名也有一个因素叫做你的流量。像我这天就44个人来看，你要切换到使用者。这一天就44几个人来看，所以如果说你没有写的话，你的流量又降下来了，所以你的流量也会影响到你的排名，这样懂吗？所以不是关键字找一找之后，然后文章写一写，就会有人来看，也不是这样子，而是你必须要有人来看，然后是人家想搜寻的页面，你
才有办法在前面被找得到。那懂吗？自己灌输，你要怎么灌输？没用，找不同的人，你可以找到11000个人嘛，每天嘛。在大陆都是找一些人头去按。对，那很快你的网站就被你的网站很快就被垮掉了，因为 Google 判定说那是作弊。但是别人的email的信箱进入的。对啊，但是如果说你一天 Google 会看嘛，你每天如果说都很正常，1000多人，那如果说你的网站一天都只有20-30几个，那突然爆量到这么多，但是你又没有下广告，是你的来源又不知道，因为它可以知道来源啊。你看，它可以知道说你的来源是从哪里，你的来源，看一下你的来源，没有你的频道来源是从哪边来的？比如说 social 就是社群来的，那这个就是直接来源，那这个就是自然搜寻，直接来源就是直接打你网站进来的，那 social 就是大部分都是从社群网站进来看的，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啊，所以 Google 他们没有这么笨，你请人家很多人来点可以，那你不如去花广告，透过 FB 去花广告，然后让人家点进来你的网站里面，那这里就知道说你的来源大概是从哪边来的，像我的来源就是从手机 ，M 就是手机 ，Facebook 来看的比较多，因为我都是发文到那个社群上面，那都用手机来看比较多。那有从我自己个人的脸书来看比较少，从 Google 搜寻自然搜寻的也比较少，因为才刚建出来而已。那这个是它锁起来，它不让你看，因为 Google 它锁起来不让你看。这样了解吗？那 Search Console 呢，就是说它从哪里去，像我这个还没设定，哇，好，那什么叫 Search Console？Search Console 也是。就是说，它是 Google 的搜寻引擎的家，这样了解吗？也就是说，你要提交什么，你的网站在网络上能够被搜寻得到，你必须要把你网站提交到 Google 的 Search Console 里面，那他才知道说你的网站是有被做索引的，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你做网站不是就做好了啊，没事了啊，办好。你要做的工作还很多。像你进来这里，比如说像这个，你进来里面，你有没有被索引得到？像网址2个找不到，这个就错误了。那你有没有被索引得到？那像上次有跟你讲的，就是你有重复性网站啊，你的重复性网页啊，像这个重复性网站，这2个就找不到啊。那就跟你讲说，你有2个重复性标记网页，就会影响排名。那你就要修改，这样懂吗？好，这里就会跟你讲说你的重复性网页是什么，他跟你讲说这里是重复性网页，网络重复是 take 到原来 take 到这个，不是 take 到这个，所以这个你就去修改说你的重复性网页是什么，你就要自己去修改，这样了解意思？可是你要去懂。Search Console怎么用？那另外这里可以知道说你的网站流量分析，你可以知道说你的曝光率排名是怎么样。那大家都去搜寻哪些关键字？你的关键字是搜寻哪些？你的排名是怎么样？这样子。那另外比较重点就是说你的行动装置可用性，叫做 AMP。什么叫 AMP？ 就是当我搜寻。
当我搜寻网络行销案例的时候，那这边会出现这里有看到吗？这里有个闪电，有看到？然后只要点一下，马上打开。这个就是你有在你的 Search Console 里面加上行动装置可用那个行动装置可行性，这样了解吗？哦，那这个我还要再修。哦，那另外呢，这个不是加速行动版网页啦，加速行动版网页，就是你里面是不是有建立所谓的 AMP？ 那如果说没有的话，就是像这样子，好像找一个没有的加速行动版网页，就没有，要懂吗？那你在这边就不会出现这个闪电的图案，那也会影响到你的排名。所以你看我的排名在第几页？第3页在哪里？最前面，是不是会影响到你排名？会啊，所以打开马上就可以打得开的，这叫做 AMP 啊。如果说你明年会开始重视这个区块了，就是你的手机如果说没有 文章没有 AMP 的话，你就很难被找得到。好，能了解意思吗？好，那我们刚才讲到哪里？讲到这个，所以你们的网站标题要不一样。所以上礼拜一我不是跟你讲说你的网页标题有没有要不一样？好，那你会说，老师好像用部落格的话要怎么做哈？那其实你打上加一网站，好，那你看这个就是我，这样了解吗？这叫做长尾关键字。利用长尾关键字你要打得到，因为如果说你打网站设计来讲的话，大部分都是外线式的，这样了解吗？但是如果说你想要在本土内要人家你在你的地区让人家找得到的话，比如说打成加一，其实会有差，对。那进来的话，他就可以找得到我，这样了解吗？这是叫做关键字的运用。那这里呢，就是说，就是每一个标题呢，就是要不一样，这样了解吗？那这个有没有行动版？没有，这样了解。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地方呢，也可以知道说你的网站品质好不好。你只要再打上 Google。你可以把你的网站丢进来里面，看你的网站的效率是怎么样。那先我讲一下，我用我的好了。我把它丢进来，那你去 run。66分算是不错了啦，这样使用者体验94分，这是行动版，那电脑版77分算是也不错了啦，但是你不要
30分以下，哦，那就表示说你的，因为会影响到你网站有2个原因，第一个是你网站的图片过大，第二个是你网站的程式码过多，你会影响到你的网站速度。好，比如说我们像这个，我们把它拉进来看看。好像这个有没有？刚刚讲说你的图片要修正，有看到吗？然后你的 CSS 要修正 ，HTML 要修正，使用者体验没有，因为你可以看一下你的网站是不是有那个相容性。好了，那跑一下哦，它跑很快。哦，其实在它在这一页，这个叫做大小网，这个叫做大网了，这样了解吗？它要自己去放大。哦，那它这里就已经告诉你了，你的行动装置没有办法通过这个验证，它叫你要去修改这些问题，这样了解吗？所以你的网站，如果说不是像那种部落格可以来一种RWD 的响应式的话，你是用 Gmail 的，那你这些全部都要修改。这样了解吗？他跟你讲说你要修改什么，这个，那你要怎么修改？你要去看它什么修改工具。那你搞完，你这个可能就快挂了吧？你可以去，对啊，这样了解意思吗？啊，所以你如果说你要我不是说 Gmail 不好，而是说，就是想往 Gmail 也可以做客制化，它单价也很高，收费也很高，那它也会有它的特性，可是你真的要去懂。像我讲的这些 CSS 或是 jQuery、HTML， 你要去了解这些东西，否则你真的就只是让人家打着玩而已。说很现实的里面，你只是出去让人家打着玩而已。因为我不懂程式啊，所以我去钻研 Google Plus 和 WordPress 这2种。那这里呢，就是相容性测试工具和网站速度，也就是说你的网站速度。会影响网站速度，就是你的图片。那你们记得你们上传图片的时候要去压缩。哦，那还有一个程式也可以跑出来。在我的网站里面教学里面就会有一篇。这个是比较真实的一个判断你网站速度的来源。哦，那像我就把我把它的拉进来，拉进来，然后选择香港，要选择 USA， 亚洲，香港。好，浏览器是这个，那我就 test。那它会跑比较久，它就可以知道说。你的网站会影响到你的网站的因素，大部分是什么？一般来讲的话，大部分都是图片会占的比较多。那图片是你比较好修正的，像这个跟你讲说，你这张图片就占了，你可以压缩，那可以节省这些，那你有压缩完之后，真的你的网站排名就会往前跑一点点。所以，当我那个网络行销顾问，为什么我的网站会在第1页？因
因为我已经有压缩过图片，所以那我排在前面，这样了解吗？好 ，OK， 那这几个网站呢，我会丢在社团给那个社群给你们再去玩玩看，好不好？好，先给你们。